今天就算天塌下来，我也绝不低。你和珊珊又吵架了，他就是无理取闹。那分手吧。好了好了，哎，咱硬气点，大不了分手。你别胡说，不可能。那到底是怎么回事吗？这次吵架，他既然敢离家出走，反正他必须深刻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不然我不会原谅他的。哈，我就说他炒的菜炒糊了，他就不乐意了。你评评理，珊珊姐这么热的天还在厨房炒菜。 你还挑三拣四的，当时他问我，我就顺口跟你说，没想到反应那么大。这么热的天，能给你做饭的都是真爱。珊珊到底看上你哪一点？哎，我也不差呀。好的伴侣要提供积极的情绪支撑。你想想，珊珊姐哪次真的生你的气了？哎，我错了吗？我不该把袜子扔进洗衣机。你一点也不讲卫生，我现在不想跟你说话。那冰箱里刚买的车厘子，你敢？那你就原谅我。 我保证以后绝对收起，而且这个月的家务活我包了。那我现在就想吃车厘子。好，我先拿。美丽的珊珊姐，是我错了，别怪我吧。这个好可爱。我就只剩一点了，你还用？你瞎说，这么重，还是不是你的宝贝、啊？你懂什么？头皮肤爱泛红出油，这个夏天全靠它。这么好用啊？那就给你用一点吧。 大渊，别过来。那今晚的烛光晚餐只有我自己去吃了哟。还不快来？这，我跟你说啊，刚刚那女生是加我微信，我说这是另外的价。那你的游戏机也有缘无分了。什么？你给我买了？我自己都舍不得买。哎，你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你是全天下最好的。兄弟，听不说，我得回去给搓衣板。你就把我一个人丢这儿？你这种单身人士是不会理解我的。那珊珊，仙女，小公主。 大笨猪，真睡着了。你喊我什么？宝贝，我错了，我不该不尊重你的劳动成果。这么热的天，我给你做饭，你看我的脸又泛红又出油，难看死了。谁说的？我们家珊珊明明漂亮的不行。我不喜欢夏天。你等等，我可以让你喜欢夏天。当当，椰子月季礼盒，你原来的不是快用完了吗？特意选的这一款，还搭配了控油水和哑光乳，让你这个夏天的不用担心自己的皮肤状况。 看在他的份上，下不为例。你呢，就好好追剧，我去做饭，你就负责漂漂亮亮的。这还差不多。宝，洗了你最爱吃的桃子，你放桌上。宝，你爱吃的。嗯。宝，知道了，大渊。宝，饭做好了。知道了，大渊。 我现在觉得夏天也不错。